大家好，我是太空狼王。今天我们来试玩一下很好玩的饥饿游戏模式。在这个模式里，内鬼将拥有3个技能。第一个技能大食，这个技能非常厉害，使用后可以把一个船员吞进肚子里，连鸡腿都不会留下，简直是毁尸灭迹的最佳选择啊！嘿嘿。第二个技能负气，使用后可以让附近的所有船员无法移动，这个时候内鬼就可以随意击杀这些船员，还可以阻止其他人报告尸体。最后一个技能肉弹冲击，内鬼可以变成一个大肉弹，不仅能快速移动，在此期间被他碰到的所有船员都会被他击杀。这个技能配合负气一起使用，可以在短时间内击杀很多船员。第一局的内鬼是小黑，嘿嘿，先来试一下这个强大的肉弹冲击技能吧。变身后移速都变快了很多啊，哈哈哈！我们顺手击杀了小蓝和小紫，太强了吧！为了不让人发现，我们先利用地洞赶紧撤离。终于有人发现了他们2个的尸体，嘿嘿，不过没人发现是我们做的。他们都对我有所怀疑啊，我们要注意一点，别被发现了。这个小程怎么一直跟着我？正好周围没人，嘿嘿，那我们来试试大食技能吧。果然厉害啊，小程连鸡腿都没有留下。还有谁？这群人都知道我有问题了，居然偷偷躲在监控室查看监控情况，以为我不知道吗？那我可就来了，肉弹冲击，直接团灭，哈哈哈哈！第2局的内鬼是小红，嘿嘿。这次当选内鬼后，小红先和小黑待在一起假装船员，然后找机会直接吞掉了他们。谁让小黑在上一局击杀了他，一点机会都没给他，哈哈哈哈！看来小红的报复心很强啊！真香！我们再试下负气技能，看看地面一震，所有人都不能动了。不过持续时间不是很长啊！糟了，他们要拍按钮，哪宗是内鬼吧？这群人果然相信我说的话了，小宗被投了出去，哈哈哈！小红这次比较谨慎啊，先假装是船员，然后偷偷击杀了小蓝。刚想通过地洞离开，没想到一出来就看到了小粉，没办法了，猎杀时刻开启吧！哈哈哈哈！击杀小粉小青后，这局游戏居然直接获胜了，这个技能也太无敌了吧！